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十八首《秋登蘭山寄張五》，孟浩然。秋登蘭山寄張五，孟浩然。北山别影里，烟霞住一晚。相望起点歌，心水眼飞扬。秋烟变墨去，形似清秋花。时间归传人，西行多讨厌。天边是日子，甘盼酒已光，何当再酒来，共醉中人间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